印尼中学800名师生学练法轮功。2014年9月13日早晨7点，印尼唐格朗市南部的一所国立初中，几十名教师和800多名学生在操场上和部分印尼法轮功学员学练了法轮功的5套功法。法轮功学员曾向该校校长介绍过法轮功，随后该校请学员们来介绍法轮大法的5套功法。正式学练之前，一个学员介绍了什么是法轮功，并指导老师和学生们一边听练功音乐，一边跟着前面的几名学员练功。法轮功学员表示，法轮大法不仅健康了自己的身体，还使自己的注意力更集中，使自己更加忍让，内心更平和。他希望师生们能在实修中受益，在生活中同化宇宙特性真善忍。集体练功之后，又进行了简单的问答，学校的师生们可以提问，并分享自己的初次修炼体会。副校长说，他感到有巨大的能量场在小腹处。一些学生则说，他们对于参加集体练功感到非常高兴。一个教师说，他会把学员们介绍给自己的先生，因为他先生是另一所学校的校长。